아저씨와 또 어떤 그 서로의 어떤 느낌으로 그리고 그 감각을 이렇게 했던 것 같아요. 其实呢，因为这个角色的设定上本来就是贾韩王跟日文的那个设定嘛，所以其实在拍摄的时候呢，并没有特别奇怪或怎么样这样。但是呢，他自己个人也是当他要遇到那个上野树里的时候啊。 然后要怎么去培养这个默契？其实他自己也是感觉很好奇。但是后来他就想，哎，他就发现可能就是以那种心电感应啊，或者是一个感觉就能够彼此互相了解这样。是，那是不是有学过哪一句日文是上野树小姐教的呢？ 그 저희 빅뱅 같은 경우는 이제 일본에서 많이 활동을 하다 보니까 그 일본어를 어느 정도는 이제 저 같은 경우는 흐르면은 네. 이제 많이 이렇게 유창하게 구사하시는 것 같고 그런 상황인데 사실 어떤 그런 언어적인 것이 가장 힘들다기보다 이 드라마에서는 각자 있는 시간들이 굉장히 많고 그 각자 있는 시간이 이제 화면이 분할된다거나 그렇게 해서 이제 캐릭터들, 그 두 캐릭터가 이렇게 서로 어떤 연기할 때 좀 상상을 해야 되는 부분도 좀 많았던 것 같아요. 그래서 이제 혼자서 좀 즉흥적인 어떤 연기도 좀 많이 필요로 하는 부분들, 시즌도 많이 있었고 좀 그 상상으로 연기를 해야 되는 어떤 부분들이 대부분이기 때문에 사실 언어적인 부분들보다 그런 부분들이 좀 새롭게 좀 다가오고 좀 연기하기 되게 재밌었던 것 같습니다. 사실呢在拍摄这个这部作品的时候像 Bigbang 的话就是他们有去日本活动嘛，所以呢他听呢大概都没什么问题，但是就没有办法很流利的讲出来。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呢，他就是因为 这部作品里面有很多都是，就是他们会有各自的时间，然后用就是用分解的那个画面去各自去想象一些东西。那因为在想象这个东西的时候，他真的也在演的时候也要去想象很多东西，所以呢，对他来说，语言的部分并不是一个困难的部分，而是真的要去想象这些东西才是对他来说是一个很新鲜的事情。 是，那上野树里在您这边呢，就是在跟这个崔胜君合作的时候哈，就是会不会语言上造成什么样的问题？そうですね。留学している女の子で韓国語がもともと話せるわけではないという設定なので、あまり最初から韓国語のセリフが多いところは、ナチュラルにきっと留学生って一言で。 感情が難しいけどうまく伝えられなくて一言でわかりやすい単語でポンって言うっていう方が大事だなと思ったので、あとエイミー役の彼女も、もともと日本語が話せるわけではないんですけど、役の中ではとっても日本語が上手っていう役で、台本の日本語を完璧に話せるようにっていうことを追求すると、 ナチュラルな感じがこうやっぱり出にくくなっていってしまうと思ったので、そういうところはみんなで力を合わせながら、共演者にシンくんっていう男の子がいて、その子が日本語も韓国語も話せたので、役者同士でみんなで話しながら、じゃあ私ここを言うねみたいな感じで、 みんなの掛け合いはとてもスムーズに流れるように作れたと思います。なので見てる人にこう不自然な感じだったり、
感情が乗りづらいなみたいなことは、ないように、作れたと思います。あとウヒョンとのやり取りは少しあるんですけど、なんとなくこうやっぱりいつもだったら同じ言葉だったら耳で聞いて理解できるんですけど、耳で聞いても音のニュアンスしか理解できないので、あとはこう長さですよね。それがなんとなく長いなと思ったり、なんとなく思ったり短いなと思ったり、あとは相手の感情というかセリフも全部やっぱり今回はしっかりと自分の役と同じぐらい入れていなきゃいけないというか、言葉が通じないので、だからウヒョンがこう言うっていうのも分かっていて、ウヒョンが話すと自分がまた会話するっていう感じなんですけど、なんかその感が結構当たっていて、トップ君がちょっと流行ってる韓国のギャグをこう入れたり、セリフのニュアンスを変えたり、面白いところをもっと膨らませたり、そういう風にとても工夫されていたので、もしかしてここ変わったかなって聞くと意外と当たってたりして、なんかそういうのが自分でも初めての感覚だったんですけど、普段普通に演技をするのとはちょっと違っていて、なんか楽しかったです。那我饰演的角色呢，其实他是有去韩国，就是短期的留学哦。那在这个剧里面的角色设定呢，本来就是不会，并不是很会讲韩文的一个角色哦。那其实大家应该都会有那种经验，一开始去异国留学的时候，就是只能靠一个短短的、很简短的一句话，然后就讲一些很简单，但是可以让大家容易理解的这样子一个状况哦。那所以我们在拍摄的时候也是尽量就是这样子的角色设定，并不会就是很拼命的要去背说我把韩文讲得很好，其实不是这样的设定。那另外呢，就是在这个作品里面有另外一个角色，她叫做 Amy。这个女生呢，她就是虽然一开始她原本是不会讲日文的，但在这个作品当中呢，她必须要饰演一个还蛮日文讲得还蛮好的一个女孩子哦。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在拍摄现场的时候呢，还有另外一个角色，一个男演员，他就是会讲日文跟韩文，所以我们在现场呢，其实是大家同心协力一起来，就是想说怎么样把这个部分这个台词讲得更好。那希望尽可能的可以让大家感受到很自然的氛围哦，没有那种很做作的感觉。那再来呢，就是我跟雨贤，就是 Top 上饰演的雨贤的这个角色呢，基本上就是其实没有那么多对手戏哦。那平常的时候呢，就是我可能会去用语感，因为不了解韩文，不懂韩文嘛，所以只能用语感大概去猜测，然后大概去猜说他讲话的强度，然后大概多短这样子去猜测说，他可能讲完了。那另外呢，因为我完全不懂，我不是很懂韩文的关系，所以我并不是只有背我自己的台词，我也会去把那个雨贤的台词也背起来，这样子大概才能比较拍摄的时候才能比较顺畅。那在现场呢，就是 Park Sang 他甚至还会就是加了很多他自己的点子，比方说加韩国现在正流行的一些有趣的笑话或是流行语啊，就是加进去，然后让这个作品显得更为丰富。所以呢，这样子的拍摄其实跟我自己平常拍摄不太一样，觉得很开心也很新鲜。是我们非常感动哦，就是这两位男女主角在每一题的题目都跟我们分享了那么多他们的感想。我们本来还以为就是可能一题他们会很简短的两三句话就结束，就我们本来准备了50题的题没有问他，但是两位太敬业了，这一题就回答了这么的这个饱满的内容给我们，所以我们直接跳最后一题好不好？我们在花絮的过程当
候，看到不管是这个崔胜轩或者是这个上野树里，都非常的敬业的演出。但是在花絮里面，又看到他们很调皮的部分，比如说看到崔胜轩呢，会在这个没有在拍摄的时候，自己编一些很奇怪的舞。那这个上野树里呢，在就是大家在可能休息了，他会很认真的把在剧里面一定要呈现这个舞步给完美的把它就是练好。那是不是可以请两位在合作这个 Sacred Message 之后，对于对方也有相当程度的，不管是默契也好，跟交情也好，我们用一句话来形容一下，因为这部剧两个人变成朋友之后，对于对方的感觉是什么？用一句话来形容对方。我们请崔胜轩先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可以形容外形，或者是演技，或者是他对你的感觉都可以。哦，어떻게말로형용할수없는 그런 묘한 매력이네요멋진여자배우인것같아요그기존에도우에노주디씨작품들을보면서우에노주디씨연기좋아했고그리고그개성있는모습을굉장히좋아했는데같이작업해보니까제가생각했던것보다더이렇게섬세하고그리고굉장히침착하고여성스러운면이굉장히많은이렇게어떤새하얀어떤그런사람같았어요이렇게색깔로따지면이렇게새하얀색이렇게색깔이나는것같아요感觉听起来不是一句话，是一篇文章哈。这是他在发掘的上野树里。不是就不能用一句话去形容啦、然后就是他觉得他有一种无法言语的一种魅力，因为之前呢他有看过上野树里的作品，他觉得他是一个很有个性然后很会演戏的一个演员，那这次能够一起合作，他就觉得他是一个非常非常敬业，然后也是非常一个很厉害的一个演员，他觉得是一个用颜色来形容的话，是一个白色的演员。然后어떻게한가지의단어로그냥표현할수없어서이렇게길게말할수밖에없는매력을가진여자인것같아요。因为他觉得他是一个无法用一句话去形容的一个，一定要用这么长的一句这么长的话来去表现的一个很有魅力的一个女演员。崔胜轩好会讲话，用白色来形容女生，除了是觉得这个女生因为白色有无限可能之外，白色的光也是集结所有的光源才能够呈现出来的白色的光啊、哇，好会讲啊！对，上野树里在他心里面是一个就是集结任何这个闪耀光芒的一个女明星。那上野树里小姐呢，对于崔胜轩，用一句话、一篇文章都可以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对于她的感觉。パク監督はなんかある作品に例えて2人を、道というイタリアの映画があって、それに出てくるなんかジュリエッタという女の子がいるんですけど、その彼女のように似てるねって言われて、どこがですかってよくいろんな人に言われて、どこがですかって聞いたらバカっぽいところですって言われて、それ褒めてるのって言うからすごい笑ってたんですけど、一方そのトップ君は、その中で出てくるもう一人の男優さんがいるんですけど、LINE のこの今回の作品の中でウヒョンが雨の中打たれながらこけ、ちゃうシーンがあったりとかするんですけど、なんかとても瞬時にこう野生的な表情をガッてこう出す、そういう部分があるというふうに言ってました。私はトップ君が撮影しているシーンをほとんど見ていないので、どんなふうに取り組んでいるか、またその
普段も実際これで会ってるのも本当に5回かなぐらいの感じで、あんまりお話をしたりしないので語ることはできないんですけど、でもやっぱりたくさんのファンの人たちのことを、たくさんの人たちの期待とか、たくさんの人を楽しませたいっていう、そういうプロ意識があって、よりキャッチーに面白く、分かりやすく表現してっていうところが、お客さんに対してのアプローチとしてとても親切なことだし、普段やってる、ミュージシャンというかビッグバンとしての、仕事もある中で大変だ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そういう大変だというところを疲れとかも見せずに、現場では没頭している、とても熱意のある取り組みをされていたので、きっと皆さんも楽しんでいただける作品になると思います。そういうところが素晴らしいなと思いました。那就是之前呢，我们在拍这部戏的，就是导演，韩国导演呢，就是他有比喻我们两个，像是在某一个作品里面，他说那女生的角色叫做朱丽叶，他说我很像那个角色，那就是我就反问他说我像他哪里？那时候导演是说就是好像有点傻气的地方，那但是。他说是一个承载这样子，那跳床呢，就是在那个作品里面的另外一个男生。那在这个作品，在这个作品当中呢，他其实有一场戏是淋雨，然后淋被雨淋到，就是有不小心就是跌倒在地上的一场戏哦。那就是觉得是很有野性的一个感觉。那其实呢，我们两个其实没有那么多的对手戏，所以平常我并没有办法看到他的拍摄。那这次呢，其实是第五次见面，但我们平常也没有很多的谈话，所以其实我并没有办法擅自用一句话来形容他这个人哦。不过我所感受到的方法呢，他其实是一个非常专业，然后很努力的想要带给很多的歌迷、很多的观众欢笑。那他会努力的，就是用各种方式去让大家感受到幸福这件事情，我觉得是很棒的。那平常他又非常的忙碌，又是 Big Bang 的成员哦。那在音乐的这个部分，想必就是一定也是非常的忙碌。那但是在现场呢，我却从来没有看到他很疲惫的样子，觉得就是每次拍摄的时候都非常的敬业跟热情哦。是，所以呢，我们这里也可以让所有的粉丝朋友们一起来期待啊，在 Secret Message 当中，不但是可以看到两位非常专业跟实力的演出，还可以听到这个崔胜轩先生在里面有很好听的歌声，也可以让所有的粉丝朋友们，大家可以好好的收藏。那接下来呢，我们欢迎现场的媒体朋友们，有没有什么样的要跟我们男女主角一起来分享？就是不管是看了在11月2号开始播出的 Secret Message， 或者是这一次他们来到台湾，大家有什么的问题，也欢迎现场的媒体。朋友们，大家好，来，我们请工作人员将麦克风交给中间的那位媒体朋友，谢谢。你要用韩文跟我们分享，对不对？因为刚刚崔胜轩说韩文都有效。我想要先祝他非常的开心。然后接下来，想问，因为两位是分都有在那个首尔还有东京拍摄，那有没有机会会想来台湾拍摄？就是跟台湾的。粉丝们一起分享，你是说两位合体来台湾拍摄，或是分别来台湾拍摄？是。그당연한질그질문이신것같아요그가수그가수로서도그렇지만배우로서배우로서봤을때어떤다른나라에서그다른나라의기운을느끼면서어떤새로운감정을연기하고또다른나라에서연기를할수있다는건저는굉장히배우한테큰영광이라고생각하기때문에
특히 제가 지금 여기 진짜 그 대만에 와서 그렇다는 것이 아니라 대만을 되게 좋아해요. 그래서 대만 음식도 좋아하고 이제 편안하고 오면 그래서 대만에 와서 당연히 촬영도 하고 싶죠. 其实，记者朋友问的这个问题是很当然的事情啊，就是不管是身为歌手，或者是身为演员，其实是很想要去其他国家去感受一下其他国家。那当然，身为演员的话，他就是也想要来台湾啊，然后感受一下台湾的一些新鲜的事物啊，或者是一些感觉呀、啊。那他就可以去受到一些台湾的这些气，然后再去把更好的那个角色演出来这样。 那而且因为不是他现在人在台湾，所以他才这样说。其实他很喜欢台湾，很喜欢台湾的食物啊，很喜欢，觉得台湾就是很舒服这样。所以如果有机会的话，如果可以来台湾拍摄的话，那真的是感到非常的荣幸。是，而且很少媒体朋友直接，然后祝他生日快乐嘛，对不对？我也没有直接唱，其实就是跟他，我也没有唱的。 あの、もちろんなんかいいお話があったらぜひ台湾で撮影して台湾の作品に出てみたいなと思います。なんか国境を越えてみんなで共有し合えるっていうのはすごくいいことだし。 国境を越えて友達ができたり、なんかこう通じ合えたりするっていうのはすごくなんか楽しいことだし、なんか世界が自分もそれから見ている人たちに対しても世界が広がりますし、なんかもっと身近に皆さんと。 作品を通して触れ合えるようになったらいいなと思います。当然非常希望可以来到台湾拍摄。如果有好的剧本、好的作品的话，当然很希望可以来这边看看，然后跟大家合作。因为毕竟透过这样子的跨国的合作，然后就是如果可以交到一些新的朋友，然后这样子我自己的世界好像也会变得更为宽广。 那希望就是可以在比较近的期间，然后可以跟大家有一些新的作品可以见面。好，谢谢。他们媒体朋友们有疑问，好的，这边麻烦工作人员把麦克风给您。听说就是他很喜欢台湾的食物，可以请他跟我们分享，他最喜欢哪些台湾的食物？还有他好像私底下蛮喜欢品酒的，不晓得他有没有喝过台湾的高粱呢？ 你的意思是说，他说了就会准备，马上现场就是order进来外送。그물론김성도좋아하지만저는그대만그그지인분들가까운분들의한두분이계신데대만식가정식을먹어봤는데굉장히그한국음식이랑비슷한분들이굉장히많아요한국음식처럼굉장히담백하고어떤그런 나물 같은 음식도 굉장히 항상 촬영을 보는데 너무 맛있더라고요. 저는 그런 가정식이 맛있더라고요. 그리고 제가 고량주를 예전에는 많이 마실 기회가 사실 많이 없었는데 지금은 가장 좋아하는 술이 고량주인데 가장 빨리 취하고 깔끔하게 취하고 그리고 가장 기운한데 빨리 깨는 술이더라고요. 그 중에서도 대만 고량주가 가장 맛있게 먹었던 고량주가 있는데 이름이 지금 기억이 안 나는데 파란 색깔 그 레이블이 있는 그 라벨이 파란 색깔 라벨이 있는 고량주였는데 그 술 진짜 정말 맛있게 먹었어요. 他也喜欢像小笼包之类的，那但是呢，他有一次刚好有机会可以跟朋友们一起去吃那个台湾的家常菜，那他觉得台湾的家常菜呢跟韩国的菜还蛮像的，就有一些拌的一些菜啊或什么的，然后他觉得味道都还蛮清淡的，所以他觉得台湾的家常菜还蛮好。
好吃。那再来就是高粱酒的部分的话，他觉得他以前没有太多的机会可以去喝到高粱酒，但是他现在最喜欢的就是高粱酒，因为呢，高粱酒醉得最快，醉得最干脆，然后隔天呢还可以完全若无其事的，还可以起来工作这样，所以呢他还蛮喜欢。然后他有一次有喝到那个高粱酒的那个瓶身上面是贴那个蓝色的标签的，他现在没有想不起来那个瓶子，但是是贴过那个蓝色标签的，他觉得那个高粱酒是最好喝的。제가 고량주를 정말 좋아하고 맛있게 먹는 거를 거짓말이 대만 고량주가 정말 맛있다고 말씀드린 게 거짓말이 아니라고 말씀드린 게 다음 주 안에 고량주의 사진을 올리겠습니다. 제 SNS, 제 핸드폰의 사진이거든요. 그걸 올리도록 하겠습니다. 他为了要证明说他不是因为在这里在台湾所以讲客套话，说台湾的高粱酒很好喝这样，所以呢他大概下个礼拜的时候呢会把那个高粱酒的那个照片会通过他的社群网站PO出来，还是我们下一次记者会直接办在金门好吗？啊，听我老师对，他把高粱酒拿上来。对，所以说那杯早说嘛，我们刚刚里面不要装水，就帮你装高粱酒就好了。啊，喉咙那个东西不太好吃。那他应该走不下去了吧？是，哇，那光是这一瓶台湾的特有饮品，可以让这个崔生轩这么开心哦。那所以顺利小姐呢，有没有喜欢台湾什么样的食物呢？臭豆腐。喜欢臭豆腐，好好吃啊！骗大家的。鶏の血のスープです。鶏の血のスープです。喜欢喝那个鸡汤。不说的是，这个也是骗人的。そうですね。バナナかな？香蕉。喜欢台湾香蕉，那这是真的还是假的？料理じゃないですね。料理じゃないですよ。不过这个他自己吐槽自己说，不过这个不是料理。バナナは日本で食べてます。那就是在日本的时候也很常会吃香蕉。日本では薬膳鍋を食べます。天下フェイベっていうお店で何度も食べたくなる味っていう台湾の言葉みたいなんですけど、そのお店で薬膳鍋を食べるのが好きです。あとこっちではそうですね。今何か思いついてたんだけどな。ちょっとそこまで訳してもらって。在日本的时候会去一间火锅店吃火锅，应该是天香回味。对，然后刚刚还有想到一个，不过现在有点想不起来那个名字。是没有关系哦，因为想要吃什么，待会儿可以就是透过镜头跟大家说，就是全部帮你们喜欢吃的东西都已经是准备好哦。好，那现场美女要不要来表我们最后一题哦？来，这位小姐，麻烦麦克风，谢谢。好，你举手让我们看一下。好，谢谢，把麦克风给你。想请问 Tom 先生，就是他平常都知道他 rap 念的很好，可是他在这出剧当中，他非常深情的弹吉他，想知道他什么时候开始练吉他，然后在吉他这方面的技巧多聊一下，聊他的技巧是不是？哦，一语好多关哦。랩은 제가 여기 시작 때부터 했는데 못하면 안 되죠. 거의 이제 만나셔도 그렇게 했는데. 근데 이제 이 노래 같은 경우에는 스크랩 메시지 그 처음 시나리오에 원래 그 노래를 하루크라는 캐릭터에게 우영민 씨가 이렇게 했던 하루크라는 캐릭터한테 노래를 불러준 장면이 있었어요. 그래서 감독님께 이 장면에 무슨 노래를 부르는 어떤 음악이 나오는 걸로 생각하세요? 여쭤봤더니 조금 재미있는 노래를 불러도 좋은 것 같아서 이렇게 장난스러운 노래를 음악 감독님이 작업을 하고 싶다고 하셨는데 그 어떤 이 두 사람이 계속 이렇게 메시지를 주고받고 그 얼굴도 보이지 않는 상태에서 어떤 커뮤니케이션을 하고 있다는 상황 자체에서
어떤한편으로는각자의어떤상처가있는남자이고그래서좀더진실된그우연이란캐릭터의상황이자기의상황을만든노래지만하루카라는캐릭터에게도맞는상황을좀이렇게정동분모를가사를써서공부작업을하면참재밌겠다라는생각이들더라고요그래서그노래를그렇게해서작업을해서만들었는데사실그드라마를보기전에그렇게말씀드리면좀오해가안되실수있는데그노래를작업을하고만들었지만기타를제가이렇게현장에서실적으로이렇게잘치지못합니다其实，他在饶舌的部分呢，其实他从十二岁开始就已经在饶舌了，所以他大概人生的大半辈子都在饶舌。那如果做得不好，那就不行了。那关于那个，就是在作品里面，他要唱歌的部分，是因为他一开始拿到剧本的时候，就里面有看到说，哎，他有一个场景就是要唱给女主角，就唱歌给女主角听。那他那个时候就想说，那我要跟他就去跟导演商量，就说，哎，那他要你觉得这个时候他要唱什么样的歌会比较好？那导演是跟他讲说，那你能不能唱就比较好笑一点的歌，比较欢乐一点的歌？那你可以去找那个音乐导演去商量一下，这样。那他那个时候就想说，哎，他希望可以这个歌的歌词是比较符合女主角的部分，所以呢，他就去跟那音乐导演商量了一下，然后就是这样共同的写出了这一首歌曲。那再来就是这一首歌，就是虽然大家现在都还没看嘛，所以在只是凭空去讲的话是没有办法太投入。但这首歌虽然是他们一起写出来的，但是其实在里面的那个吉他，他虽然有在弹，但是并没有弹得很好。是在那个今天的记者会哦，我们大家应该有听出来，我们称呼这个崔胜雄，我们是称呼他这个 actor 崔胜雄，对不对？我们要让大家感受到他是一个非常专业的演员。那当然，在这个 secret message 中，可以让大家看到他音乐部分的才华。那今天呢，也非常谢谢所有的媒体朋友们哦，大家今天特别来参加这个 Line TV 的这 secret message 的独家的开播记者会。我们特别准备了小礼物要送给两位哦，那我们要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收下桌子的椅子，也请两位我们先在旁边稍等一下下哦，把桌子椅子先给收一下。刚刚才知道这个崔胜轩喜欢高粱，那高粱我们另外待会儿请工作人员准备之后再塞到礼物当中，好吧？好，谢谢，我们请总经理将这个礼物送给两位，我们先一起拍个合照，好不好？我们三位，好，来，我们一起拿礼物，先来拍个合照哦。好，先看正中间，先照吧，各位大师吗？好，里面呢是我们特别准备台湾特有伴手礼凤梨酥，以及 My Friends 的小礼物，希望两位会喜欢。好，那还有一份呢是要送给崔胜轩的，有吗？好，谢谢。来，我们一起拍个合照哦。来看谢谢方，麻烦大家开心吗？三小宝怎么样？麻烦右手边，我们老板很开心吗？手边的是一个大哥，我们靠近，我们靠近一点。妈妈高，你开心吗？好，正中间下方的是一个大哥，再帮我们看一下。最靠近的是什么？谢谢，谢谢总经理特别准备的礼物，谢谢总经理，谢谢回众。
错，谢谢。我们让这个两位，我们再拍一张合照，好不好？拿个礼物拍一张照。送狗也没关系吗？好，好，展示中间。到这边去了。谢谢，我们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收一下礼物哦。在收礼物以后呢，我们也要介绍这个我们有什么贵宾这次的这个杰瑞曼森取得这个那么棒的成就，也是大家各方的努力。我们要邀请 CJ EMM 以及 Amuse Direct 的代表来到台上，我们一起来拍个合照。也要跟大家介绍一下啊 ，Secret Message 呢是由 CJ EMM 和 Amuse 全权负责企划制作的。那 LINE 也希望能够参与这一次剧的企划跟制作，也要跟所有的观众朋友们一起来分享这一部 Secret Message 的网络剧，真的是这个名副其实跨国的合作爱情的网络剧。好，我们请贵宾帮我们靠近一点点哦。好，我们先看正中间。那高那个是吗？在高管同学哟。好，邀请大家的右手边下方。高那个是吗？我是高管同学哟。好，还有左手边的下方。高那个是吗？我是高管同学哟。好，主要谢谢 CJ 面以及 Amuse 全权负责 CJ Message 的策划跟制作，也希望让各位粉丝朋友们一起期待，在每周的一三五都能够让大家跟着 CJ Message 一起感动，一起让大家来了解其中每一位演员带给大家最精湛的演出。谢谢，我们要谢谢各位朋友们，谢谢你们，要请你们辛勤回座，谢谢。好，请问谢大哥，我们这个部分拍照都 OK 了吗？哦，好，再次谢谢大家，谢谢今天现场所有的媒体朋友们，我们请两位先稍等一下下哦，我们要请工作人员将电子媒体的这麦克风全部拿到台前。好，也让我们见识一下台湾的所谓的烤肉架的制作啊，谢谢。也再次感谢今天现场所有的媒体朋友跟贵宾朋友们，再次感谢大家，也请大家多多跟我们的这个观众跟粉丝朋友们一起来分享一下 Secret Message 是独家的开播，谢谢。好，来，我们邀请两位，我们中间请。好，小心哦，小心小心。